中国人化沙漠为绿洲的奇迹背后都用了哪些黑科技呢？其实这些技术手段都在内蒙古呼和浩特市的蒙草育种中心公开展览着。以我平时的口味偏好，根本不会关注到这里，但这次我是跟着国家广电总局指导、内蒙古广电局呼和浩特市委宣传部主办、央视内蒙网分公司协办的长城两边是故乡短视频采风活动去到了这边，也亲眼目睹了那些闻所未闻、见所未见的治沙手段。大家好，我是徐工，这次一定点关注，下次旅行不迷路啊！我目前在这个地方是内蒙古呼和浩特的蒙草种业中心啊，一个比较小众的地方，一会儿我们来逛一逛这儿。我们是2025年9月去的，通往育种中心的草坪是可以踩的，一般被称为走路草坪，甚至旁边还特意写着走路草坪欢迎踩踏。至于中间的小道则是用建筑废物填充出来的，主打一个环保。现在我们准备进馆参观了，馆内的观感确实很有科技感，现场有一个只显示陆地的地球仪，我们能在上边发现内蒙古地区有很多沙漠，治沙形势是很严峻的。再往前走一段是各种土壤的取样区，因为了解土壤是沙漠治理工作中较为关键的一环，所以取样分析这项工作也是必不可少的。下一个区域以图片的形式展出了生态修复的成果，那些土地因为各种原因变成了光秃秃的样子，但修复之后就变得绿油油的。其中视觉冲击最强的一幕是科尔沁沙地的修复前后对比，这是直接把沙漠给变成一片绿洲了。再往后是一个种子区，别忘了这边是育种基地，中国有很多的育种基地，其中大部分都在内蒙古，我们所在的这个基地就是其中之一。修复土地一定要种草，种草一定要有种子。现场对各类草种都做了简单的介绍，而且不同的草种适合的土地也是不同的。比较意外的点是，我一直以为种子都是黑乎乎的，实际上草的种子是五颜六色的，甚至比草原本身还要多彩。现在我们准备往上走，沿途看到了关于昆虫的科普介绍。在生态系统中，虫类也是不可或缺的一部分。现场提到了节肢动物门的天牛和金龟子，其中的金龟子是重要的分解者，可以分解枯枝败叶以及动物粪便。再往后是蝶类和蛾类，不过现场并未介绍它们的实用价值，只介绍了它们的观赏价值。上去之后就看到了一处名厨师实验室，它的附近是国家资质认定检化验中心的收样点，其中的植物采样我想大家都很熟悉，因为小学自然课老师都带我们做过植物标本，这边也不过是按照标准执行而已。水样采样也不陌生，都是瓶子装水，然后进仪器分析。后面的肥料采样就没接触过了，它主要检测的还是氮磷钾含量，而他们后面的种子区更是把盛放种子的玻璃皿给做出了网红打卡地的感觉。现在我们来到种质资源库的门口，然后就一路走到了地下。因为地下区域较为阴冷，所以很多工厂一般都将仓库设置在地下区域。不过这边的光线很明亮，开拓成景区果然不一样。而不同种类的草种则被分门别类地存放在袋子里，除了牧草之外，还有生态草种，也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修复土地的那些草。另一边是按照地区所存放的各类标本，包括土壤标本和植物标本等等。我看到和林格尔县的年平均气温显示才有5度，往后看了看才发现，内蒙古年平均气温都不高，夏天绝对是避暑胜地，但冬天就不适合旅行了。而且这边的地区标本库里，除了内蒙的各个地区之外，居然还有陕西的样本，但其他的省就没见有了。看完这些，我们准备回到楼上了。上来之后是售卖区，这边有一套完整的种子生态包，包括种子、肥料和保水剂。而且修复不同的土地，你要用不同的种子生态包。其中不太好理解的是草原修复生态包，草原本来就有草，为什么还要修复呢？然后附近的工作人员过来给我讲了讲，原来草原的生态不是一成不变的，它也会出现沙化、盐碱化之类的病变，所以也是需要修复的。
所以土地修复这个事儿从来都不是一锤子买卖，它需要长久的维护，更需要代代人的持续努力。而防沙治沙的地方无疑更是生态草种的重要舞台，待会儿我们还能了解到更多。现在我们准备奔向另一个展厅了，进门就看到了一个螺旋式牧草快反塔。这座塔种植牧草很节约水，用水量为田地的 3%到 5%， 因为它层多，所以它还节约土地。此外，它产草的效率还高，7天能产草 6.5 吨，简直是当代的神器。然后我们越过一条通道，就看到刚才的治沙神器生态草的所在位置了。如你所见，这不是一种两种，而是大大小小很多种。这类草普遍耐旱抗风，有的还耐盐碱，而且普遍根系深，既保证了自己的生存，又能保水保土。有这些品质的草，才能担负起生态修复的职责，不然在恶劣地区根本活不下去。后面是治沙科技产品的密集展示。先来看种植杯，杯里的黑色固体吸水能力极强，在高效利用水的同时，又能提高种子的成活率。最后杯子本体还能降解，不会对环境造成污染。然后是生态块，这个就是造型和前面的种植杯不一样，但功能基本一样。它能额外提供一些有机基质，也能提高种子的存活率，最后本体也能降解。后面是高分子材料制作的活体沙帐，前期这些长袋子可以固沙，同时也能保护草种，提高生态草的成活率。后期就靠草根来固沙了，袋子本身则降解掉了。与之配套使用的物品叫做种子绳，这个和前几件的区别在于，它不能帮忙吸水，但能固定种子的位置，这样种子就不会被风吹跑，也不会被虫子啃了。后期它也是可以降解的。最后还有一件种子绳编织机，它可以高效产出种子绳。而我们本次的参观也逐渐接近尾声了。其实平时我们隔三差五的经常刷到治理沙漠的进展新闻，但也就是知道这么个事儿而已。直到今天才算是知道了它背后居然有这么多的科技手段。那么治沙工程的进步靠的是技术吗？是，但也不全是。再先进的设备也要人去驱动，再科学的理念也要人去执行。一切伟业的背后都有一群坚持不懈的无名英雄在默默奋斗着。或许有那么一天，中国的沙漠会被完全转化为绿洲，我们的生活方式也从靠天吃饭到适应自然，再到斗地战天。那些新生的绿洲便是中国人敢叫日月换新天的精神图腾。看到这里的朋友，欢迎点赞收藏加关注，和徐工一起读城，一起旅行。